最近 Meta 宣布了超过 1.1 万人的大裁员是公司成立18年以来最大规模的一次。祖克伯亲自向员工道歉，坦诚自己误判的形势，也会负起所有的责任。到底祖克伯做错了什么决定？现在的 Meta 又遇到了什么样的困难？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焦头烂额的 Meta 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志祺。前阵子，一位美国知名的财经名嘴在节目当中哽咽的表示，他对不起观众，不应该推荐大家买 Meta 的股票，因为今年 Meta 的表现真的是太惨了。10月底 ，Meta 公布今年最新的财报，他们的营收连续2季衰退，净利的部分也是连续4季下降。这些状况都是这间公司过去10年没有发生过的事情，堪称祖克伯成立公司以来最大的危机。从去年风风光光进军元宇宙，到今年狼狈的万人大裁员，全球社群的巨头 Meta 怎么会这么惨？旗下的脸书、IG 受到了什么样的打击？祖克伯寄予厚望的元宇宙为什么被大家批评跟嘲笑呢？在开始之前，先让我们进一段工商服务时间。下班后，你喜欢看好笑的喜剧来解闷吗？那没有人想交作业这一出舞台剧绝对很适合你。没有人想交作业以6位大叔为主角，他们看似拜把兄弟，却因为各自的心结闹出了许多的笑料。怎么很像是大叔们在搞宫斗？而且呢，这出剧的卡司也很强演员有以宙入围金马奖的高音生，还有俗女的陈家奎，实力派的演出阵容让干话满满的剧情不止好笑，更刻画出哥们的友情跟感动。之前的独剧版也大获好评观众们看得又笑又哭，超级喜欢。如果你喜欢喜剧的话，12月开演的《没有人想交作业》是部好入口的轻松小品，有兴趣的话就赶快点击资讯栏的连结购票吧。在讨论 Meta 的困境之前，我们要先了解一下 Meta 这间公司。Meta 主要有3大产品分别是脸书、IG 跟 WhatsApp 这3个社群软体，而几乎呢都是全球每年下载次数最多的前5强。其中脸书更是有超过20亿的用户大约是1/4的地球人都有在用脸书。而 Meta 最主要的赚钱模式呢，就是靠广告收入，占了整体营收的 98%。广告置入的方式有很多种，在脸书的话呢，主要是这个广告贴文、广告栏位、影片内插广告，而 IG 则是在页面推播、限时动态中间插广告等等。单靠这些广告 ，Meta 1年的营收就可以达到2-3兆台币的等级，也让他们跻身全球10大企业。而就在去年 ，Meta 宣布正式挥军元宇宙，成立 Reality Labs， 希望能够创造全新的虚拟社群世界，继续成为全球的社群霸主。但是当大家都还在观望祖克伯接下来要怎么做时 ，Meta 却在今年摔了一大跤。今年对整个科技业来说是非常辛苦的一年。之前疫情期间，大家都在远距上班、线上购物，让数位广告市场大幅的成长。当时许多的分析师认为这样的荣景还会持续一段时间，让各大的科技巨头决定加大投资力道，到处招兵买马，扩编人力。没有想到呢，在疫情趋缓之后，这样的热潮马上就消退了，杀得大家一个措手不及再加上今年全球动荡不安，乌俄战争、美中晶片禁令、通膨危机、美国强力升息，都让科技业遭到了重大的打击。过去这1年间，前几大科技公司的股价几乎全数腰斩 ，Google、微软、苹果也为了减少亏损，裁掉了数千名的员工。不过，虽然科技业都面临了寒冬但 Meta 的表现却又更糟糕了一些。今年以来 ，Meta 的股价已经暴跌了70%，市值蒸发了超过20兆台币，也一举跌出了全球10大企业排行榜，可以说是矽谷巨头里面最惨的一个。那除了宣布史上最大规模的一次裁员，Meta 也决定要缩减办公室的面积，整并组织，想办法勒紧裤带，努力的度过这一次的危机。到底为什么 Meta 会这么惨呢？事实上冰冻3尺非一日之寒 ，Meta 会沦落到这个地步，其实是多个因素长期造成的结果。过去脸书一直是公司的金鸡母，但它最近却遇上了成长危机。这几年高龄化的问题一直困扰着脸书，现在的年轻人使用脸书的比例每年都在降低，也连带影响广告商投放广告的意愿。今年初，脸书的成长也开始触顶，每日活跃用户数量史上第一次下滑。脸书在全球各地的发展几乎都到了饱和的阶段，用户数会停滞不前有很多的原因，除了被对手瓜分市场，脸书自己也有很大的问题。过去几年，脸书不断被爆出重大
大的负面新闻，像是私下贩卖用户的个资来让其他的公司做广告行销，或是利用演算法的内容推播煽动性内容来增加用户的粘着度等等，都引起过全球的抵制声浪。而另外许多人批评现在的脸书滑来滑去都是广告，甚至脸书为了广告利益放任假消息流窜，尤其在选举期间更是如此。而脸书的内容审查也是争议不断，到现在大家还是搞不懂脸书审核政治言论、敏感言论的标准在哪里。许多人的文章莫名其妙被删掉，也就是乡民讲的被阻了，导致许多的用户KOL 越来越不满，陆续的离开了平台。以上种种的原因让脸书不停的流失用户，而广告商花钱的意愿也越来越低。有专家就认为，脸书正在缓慢的迈向死亡。如果祖克伯没有办法止血，脸书终究会成为下一个被淘汰的产品。第二个困境呢是抖音的逆袭。这几年从中国发迹的抖音还有 TikTok 快速的攻城略地，成为了全球年轻人的新宠。2021年 TikTok 成为了全球最多人下载的软体，比脸书 IG 都多出了 20% 左右。而且从使用时间来看 ，iPhone 用户使用 TikTok 的时间甚至还比脸书多出了 78%。在 TikTok 抢走大家注意力的同时，也抢走了广告的市场。越来越多的广告商选择把钱砸在 TikTok 上面，让 Meta 损失了不少的生意。而且 TikTok 还带起了短影音的风潮，逼得其他的竞争对手不得不跟着转型。像是 YouTube 就推出了 Shorts，IG 则拿出了 Reels 来迎战 TikTok。基本上呢 ，Reels 几乎就是一个 TikTok 的复制品。举例来说呢 ，Reels 跟 TikTok 一样，主打直视短影音，更符合手机用户的胃口。而另外呢，也有大量的音乐库特效库，可以让使用者轻松制作有趣的舞蹈、音乐短片跟粉丝互动。而在演算法方面呢 ，Reels 也模仿 TikTok， 系统呢会根据用户的观看习惯，随机推送用户可能感兴趣的短片，来增加用户黏着在平台上面的时间。而这也是为什么 Reels 上面看到的几乎都是陌生的内容，而不是自己朋友发布的短片。但是这种抖音化的趋势呢，除了被许多的旧用户嫌弃之外，目前的获利能力也还是差了 TikTok 一些，正在努力追赶当中。第三个困境则是苹果新规定的冲击。去年的4月，苹果修改了隐私规定，用户在第一次打开 App 的时候，可以自己决定要不要让 App 追踪他们的使用数据。这对脸书造成了什么影响呢？原本脸书可以从用户的数据分析用户的喜好兴趣，进一步投放适合的广告，而这也是脸书吸引广告商的一大卖点。但是苹果的新规定却让脸书无法对用户进行精准投放，导致许多的广告商不再使用 Meta 的服务，转而把广告预算花在其他地方。2021年单是因为苹果的规定调整，就让 Meta 损失了100亿美元的广告收入。而前阵子苹果又再出招，针对脸书 IG 技术新的规定，所有的广告贴文呢，苹果都要抽成 30%， 也就是说 Meta 有 30% 的广告收入会被苹果拿走。这个规定再度引起 Meta 强烈的不满，认为苹果抢钱抢太凶，如果规定没有调整的话，势必会再次对 Meta 造成打击。宣布进军元宇宙1年之后 ，Meta 确实有得到一些初步的成果，像是旗下的 VR 穿戴装置销量还算 OK， 但是 Meta 主打的元宇宙平台 Horizon Worlds 那成果却有点惨不忍睹。现在的 Horizon Worlds 呢，还在一个非常粗糙的阶段，像是前阵子祖克伯兴奋的 po 了一张他在元宇宙里面的自拍照，就被网友们疯狂吐槽，这个画质简直比20年前的游戏还要糟糕。而且 Horizon 的 bug 太多，体验不佳，连 Meta 自己的员工都不想使用 ，Meta 只能够出动主管。要求各部门每个礼拜都要用 Horizon 进行会议。当初祖克伯喊出来的愿景是要在未来10年让元宇宙触及10亿人，成为新一代的社群生态系。但现在 Horizon Worlds 却只有20万用户，离他们的目标还有好长一段路要走。那看着元宇宙的进度缓慢，Meta 的投资人们呢真的是很着急。负责开发元宇宙的 Reality Labs 呢，已经连续2年亏损，累积的亏损金额达到了194亿美元，相当于烧掉了6000亿台币。那虽然 Meta 之前有说元宇宙本来就要好几年才能转亏为盈，但是 Meta 现在前途茫茫，还撒下了这么多的钱在元宇宙上面，实在是让股东看不下去，纷纷要求 Meta 削减呢对于元宇宙的投资，也让祖克伯进退两难。由于广告业务大幅的萎缩，现在的 Meta 不得不寻找其他的收入来源。最近 Meta 建立新的部门开始打造专属付费用户的新功能，这也将成为未来5年内 Meta 的重点业务。也就是说呢，未来 Meta 可能有更多地方需要用户氪金了。像是在脸书方面，除了现在已经有的打赏制度之外，未来可能会有更多付费解锁的功能。而 IG 方面，创作者可以开始对独家内容收取订阅费。而另外一方面，为了节省开支，Meta 决定砍掉一些没有那么赚钱的计划，像是
智慧荧幕啊、智慧手表等等的开发项目都已经被迫终止了。而至于争议最大的元宇宙，面对股东的庞大压力，祖克伯还是非常的坚持，元宇宙就是未来，它的发展不能够慢下来。祖克伯表示他接下来的1年呢，他会继续的砸钱开发元宇宙，但也会严格的控制支出，希望让元宇宙产品赶快实现盈利目标，希望大家再多给一点耐心。看到 Meta 今年的惨况之后呢，很多人可能会疑惑说，到底为什么祖克伯要对元宇宙这么的执着？那我们觉得这其实也跟社群平台的竞争很有关系。以前大家都会说脸书是老人在用的，年轻人都用 IG， 后来抖音出现之后呢 ，IG 很快的就被压了过去。但最近 TikTok 也出现了新的对手，在美国的下载量呢，也被另外一个社群平台 Gas 给超车，成为年轻人时下的新宠。社群媒体的厮杀越来越激烈，要站稳龙头非常的辛苦。而从这个环境来看， Meta 选择重金押宝元宇宙，确实也是为了跟市场做出差异，算是一个合理的决定。只是元宇宙成长没有那么快，旧产品的发展也遇到瓶颈，才会让 Meta 现在进入一段很长的阵痛期。但我们觉得这边或许可以观察的是，如果元宇宙的发展还是很缓慢，为了支撑公司的运作，祖克伯会怎么从旧的产品当中榨出更多的收入？比如说脸书或是 IG 会不会出现更多的广告？会不会透过一些更极端的方式来变现？这些地方都可以特别的注意。那当然，这边只是我们的猜测而已哦，事情会怎么发展，就还有待我们继续看下去喽。好的，那今天呢，想问大家哦，你现在最常用什么样的社群软体呢？脸书哦，被笑老人也没有关系，觉得脸书还是蛮好用的。BIG 哦，喜欢看照片、看影片为主。C 抖音哦，上面呢有很多厉害的创作者跟有趣的短片。D 推特哦，干净的使用页面最舒服。其他留言告诉我们吧。最后，如果你喜欢今天影片，欢迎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 Meta 为什么这么惨。此外呢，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看马斯克买推特以及元宇宙是什么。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，我们就明晚再见喽。